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撒。今天呢，我来给大家通知一则消息。主人莫丹文呢，他决定将自己的直播间定于火猫 TV，每晚的6点钟准时开播，希望到时候小伙伴可以前去捧场。感谢大家啊！我的台词说完了，你是不是可以把我的狗骨头给我了啊？我的狗骨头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莫丹文。刚刚小撒给你们通知了这则消息，是不是？跟大家说一下，暂时直播间就定在了火猫 TV， 是火焰的火，喵咪的喵啊。然后所以说，希望大家不要听错，不是什么虎猫啊，什么乱七八糟的。然后每晚的6点钟，希望各位小伙伴，就是有时间的小伙伴可以过来支持一下，感谢大家。然后你想要吗？想要狗骨头吗？就不给你，就不给你，让我摸爽了我再给你。哦，你人强，走，老实点。也就给他吃的时候，他特别的乖啊。随便让你摸，平时没吃的时候不让摸的他。嘿嘿，给爪子妹啊！我靠，他抢我骨头，完，让他抢走了。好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拜拜。